直到看见眼前这一幕，才知被10级大风硬控的明星有多无奈。张凌赫前一秒还帅帅的，后一秒辛苦打理的背头，竟直接给吹成了海胆造型。还好庆幸这发量是真的，但凡有了假发片，那就成了陈哲远的这种尴尬场面了。张凌兴本想借着红毯官宣作品，谁料在定点拍照时，竟被一阵风无情的吹起，场面十分的尴尬，只能灰溜溜的下场了。张雨绮也有一种无力感，尽管很想做好表情管理，却始终没能摆脱吹乱造型。杨紫也没能好到哪里去，狂风直接吹乱了她的造型，甚至礼服都快被吹散了，吓得助理只能半路截胡，将她捂住，匆忙下场。唯独林志玲就比较无助了，本想坐下系个鞋带，突然风在作怪，吹得她猝不及防。好在马天宇在前面挡住镜头，这才躲过了一劫。你认为谁更尴尬呢？